关怀社区独居老人，华山基金会结合高雄炼油厂的干部还有员工，前往楠梓区陪伴一位行动不便的独居长辈潘阿嬷。不但陪伴阿嬷呢聊天，还一起围炉吃饭哦，更帮阿嬷家里换上了新的春联，让阿嬷是既开心又感动。独居长辈潘阿嬷的家顿时涌入这么多人，还有一整桌丰盛年菜，让潘阿嬷有点拍死不习惯。平常拢一个人食饭吼，哎，啊，今仔遐济人，敢有欢喜？啊，拍死拍死！唔是，我拢家己食，啊，点点啊食。啊，伊今仔去是阮较济人哦，较拍死。潘阿嬷因为先前车祸行动不方便，生活范围也受到局限。华山基金会从十年前就开始提供到宅关怀，让阿嬷感觉自己没有被遗忘。尽管整理说平常都是一个人，脸上还是展露难得的笑容，让人欣慰。这天，高雄炼油厂厂长翁乾隆和炼油厂妇女会主委特别前来陪阿嬷过节，祝她新年快乐、平安健康。因为说真的，我父母亲也都不在，所以我们羡慕这些长辈能够健康啊快乐，最主要能够让他们健康快乐。其实阿嬷常年独居，然后她其实长期都会觉得自己很孤单。那为什么要到他家围炉，就是因为想说，找很多人来陪他，那让他有一个特别的年。那其实我们华山基金会每一年在过年前都会送年菜给我们服务的独居长辈。那这一次，特别找到中油还有中油的妇女会，那协助我们来送年菜给长辈，那让长辈有一个很特别的新年。除了跟潘阿嬷一起享用华山基金会为长辈特制的营养年菜，翁厂长也和同仁帮忙贴上象征新年新气象的春联吊饰，瞬间洋溢浓浓的过节氛围。靠我们那个高雄炼油厂还有炼制事业部的话，可能有限的。那借这个机会哈，媒体的报道，让也抛砖引玉的作用，让那个更多的企业或者那个社会的爱心人士能够支持这个活动。随着年节脚步接近，家家户户届时洋溢温馨气氛，相形之下，独居长辈更显孤单落寞。华山基金会期待有更多善心人士加入送爱行列，即日起爱老人爱团圆年菜开始募集，也将陆续送到长辈家中，陪伴温暖过好年。爱老人，我愿意。港都新闻李嘉龙、罗少君采访报道。